今天呢，我们要来开箱的是 Tokyo Craft 的烽火台。这个烽火台呢，是我一直很想要买的。那因为在很多有网络上的露营的朋友呢，在分享说这一个烽火台是一个很轻量型的，而且好收纳的烽火台。所以像我们这种行李比较多的、装备比较多的人呢，就非常需要这种轻量好收纳的。再来是买这个原因呢，是因为我们想要在 IG 还有 YouTube 的短影片呢，秀斗要做一个料理的短影片。利用这个烽火台呢，我们要去做很多料理的影片，要分享给大家，希望大家关注我们哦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来开箱我们的烽火台。Kurai 2，打开。哦，黑色的。先来看，这应该是说明书。说明书有什么？都是日文的，当然。来打开来看，这是什么？这应该是收纳袋。真的是蛮小的，再来打开，哇，很轻你看，就一片铁的感觉，听到声音吗？非常的轻。真的轻，这应该就是上面应该还有一片，对不对？现在是总共订3个，有3个，下面应该还有一片，跟刚刚一样，第一片，然后这边是它的 mark， 看到吗？它的 mark。那我们来组合看看说明书怎么组合。好，那我们先把它放在这个桌子上面，然后板子，这样刚好这边有一个三角形哈，这边对它对进去以后，然后这边插进去 ，OK， 然后另外一边。OK， 因为我觉得因为我第一次组装，所以有点紧张，感觉还不上手。但是我觉得习惯之后，应该这个很快就很轻松就可以组装完成。好，那我们把它导正回来。原来是长这样。然后那应该这个就是它上面的架子。然后这个它这个设计是有分2层的，
它这边两边侧边的架子呢，有做这个防滑的设计。哦，就你放这个伍德这个架子的时候呢，它这边也有做一个也是防滑的防风的那个设计，所以做一个圆弧形的铁片，很薄的。还有，我们来量一下它的宽度，差不多35。这个防风这个板子大概35左右，然后另外一边呢，差不多40。然后高度先从它的侧边，大概15左右。如果加整个架子。烤架的话，大概32左右。它来，我们先来试看看，放我们家的这个铁盘，每次用的。size 刚刚好，其实不会滑，不会晃，你看不会晃。来，再来放我们的，放在这边呢。刚开始放会比较没有稳定，所以要先调整一下，然后放开手，它是不会掉下来的。还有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 Tokyo Craft 的。标志，他们的标志，你看侧面呢，是这样子，非常的轻，9980日币，很算便宜吗？我不知道。我觉得应该这是以后我们会非常用的一个装备。那以后我们要好好的利用这个烽火台做我们很多料理哦，敬请期待。那现在我们要来起火生火，我们来开始准备我们的晚餐。那塔古先来。他干嘛掉？ゆっくりゆっくり。よし、頑張って。難しいよこれ。じゃあなおちゃん、ママと一緒に。はい、また、はい、これで。もうおしまいよ、もう着いたよ。着いたから。塔古闹，你们一起用去。静かに。はい。はい。なおもついてるよ。危ない危ないやつやって。はい。ゲームやろう。着きました。还不错呢。おいで。好，那我们要开始要做菜哦。持って行っちゃダメだよ。チャンネル登録よろしくね。はい。
じゃんけんぽい勝ったバイバイ。